Hello，大家好。我们现在玩这个游戏呢，是《仙剑奇侠传》。你们是不是感到非常的陌生？咦，《仙剑奇侠传》玩过呀？没有这个角色呀？这个呢，是《仙剑奇侠传一》，对，新《仙剑奇侠传》的一个隐藏结局。怎么样才能做到这个隐藏结局呢？需要凑够很多很多的东西，总之就是很复杂的，对了。然后呢，凑齐很多很多东西，在这个灵儿呢生下易如的时候，对，然后对灵儿使用一块玉佩，然后就可以开启这个结局啦。大家所玩过的《仙剑奇侠传》的结局，大致都应该是灵儿最后呢牺牲了自己，然后打败了水魔兽，最后月如呢，这个打着伞啊，然后抱着易如等着逍遥回来，基本上都是这个结局，对吧？那我们这个结局呢，灵儿是可以不用死的。我们现在控制的这个角色呢，就是长大一点点的李易如。我们现在要在这个岛上啊，和这个岛上的那些小草妖玩捉迷藏。我们现在要去找那些小草妖。好，我们看到这里有东西在动，来，等到你了，三毛。这里还有一个，你是六毛。还有名字吗？当然了，人能有名字，草就不能有名字啊。哎，这有一个草叫什么名字？把那个没见过你，你是三毛的亲戚吗？不是，是阿皮叫你来的呀。不是，他怎么认识的？他肯定有特殊的方法喽。他肯定是，我跟你说，易如从小在这个岛上，又当爹又当娘了。你说易如从小在这个岛上长大，肯定跟这些妖怪混得贼熟嘞。还没玩过瘾，我才不要回家。好，走走走。那。小绿，有没有一个神经？你们长得一模一样，谁分得清楚啊？你该不会是大毛吧？真的给我蒙对了，原来是蒙的呀。小绿、三毛、大毛、六毛、阿皮的朋友。咦，阿皮呢？可恶，我就知道不对劲儿，又被他给耍了，非找他算账不可。哎，阿皮到底去哪里了？找不到，真是气死人了，不玩捉迷藏了。我要扮诸葛孔明，众将官，听本军师号令，准备火烧连环船。哼，你在装啊？看我把你烧的屁股都没了。哎呀，忘了，娘吩咐我说，说话要文雅，不能太粗鲁。阿皮最会耍赖了，每次都这样。算了。易如说话是跟谁学的呢？我觉得阿奴说话有点这个风格，月如也有点这个风格。阿奴吗？所以灵儿肯定不会这样说话，对吧？月如说话还是挺凶的，然后阿奴是说话是最粗鲁的。
一看他就是阿奴带大的。喂，换你们当鬼啦！远方传来，嘘，鬼婆婆来了，大家快躲起来。溜得倒挺快，真是的，老子小子一个样。再不回来，等会儿见不着人，我就把门锁起来。至于这丫头嘛，给虎爷当晚餐。不过小妮子瘦干巴的，拿来塞她牙缝都嫌不够。沈婆就是爱吓唬人，什么虎爷会吃人？要是看到你，早就吓跑了。李易如，你再不乖乖出来，就别等什么虎爷，老娘现在就扒你的皮。哦，知道了，烦死了。小绿、三毛，啊不，小绿、毛三、大毛、六毛、阿皮的朋友，大家明天见喽。走，回家。哇，七彩蝴蝶飞啊飞，花间采蜜为了谁？哇，你还挺会作诗的。这丫头好大的胆子，叫她回来还得三催四请。再看不见人影，我就把门锁起来。婶婶，你怎么垮这张脸啊？我怎么觉得李逍遥好像长大了，变成熟了一样，好像比之前样子更成熟了一样。除了你家那魔人精，还有谁有这本事？哼，真是应验了天下一物克一物。您号称铁掌飞凤，这下可栽在小妮子手上了。还说呢，上梁不正下梁歪。喂，哼，不是我自夸，想当年要不是我李逍遥闯仙领导，你今天哪有福气站在这里哟。敢跟老娘翻起旧账，臭小子很行是吧？好，有本事你自个儿把你的死丫头找回来。能不能逛一圈？可以偷东西吗？老师不是撒自己家偷什么？当初我们就是在这里拿到的药。这里还可以补满体力吗？没有任何功能。哎，你说呢？易如大师作品，我再看一眼。易如大师作品乱动会怎么样？乱动者脚会臭。乱动者脚会臭，好逗。恩师，灵月之墓，这边肯定是那个姥姥的，姥姥江氏之墓。那么姥姥姓江，所以肯定不是紫萱，对吧？我可没听说过紫萱姓江呀。看到吧，灵儿哦。昨是今非，
望无尽，生死相隔，凉茫茫。借愁肠，度思量，人间如梦，一笑成风凉。离景似是昨日，转眼却已今年。景色依旧，物是全非。以前我在岛上的时候，老嫌老板的严，一心想往外面闯。而今天只是站在这里，我却已经感到心满意足。傻灵儿，因为现在你身边有我们呢。我说过，我李逍遥一辈子守着你，无怨无悔。逍遥哥，爹娘。嗯，娘你怎么哭了？爹，一定又是你，每次都不帮忙，在家闲闲等吃饭。嘿，还敢这么嚣张。沈婆说她不知道喊你多少次，有人不知好歹，就是叫不回来。可是人家又不是故意的，只是……如儿，还记不记得你答应娘的话？做个孝顺的好孩子。今天你让大家这么担心，似乎和好孩子应该有的表现差很多。嗯，好了，我们快回去吧，沈婆等我们吃饭呢。爹，您不生气了？不气？你以为你爹这么好打发？早知道这么不听话，生下来就扔了。娘，你看他。如儿乖，爹爹是担心你，因为如儿是我们一同守护的宝贝啊。哼。爹娘沈婆，你们看。感谢大家收看新《仙剑奇侠传》的隐藏结局，那我们就到这里啦，感谢大家收看，喜欢记得点关注哦。